那不被圣骑砍了很多血，电锯人是只电了几下的。黑王子，下速地其实好一点啊，下黑王子，因为我地面不太够啊，打到中，他可能地面比较厉害。啊，地面下了个采石器，炸掉。完了，怎么办？先滚一下塔吧，这屌毛有复制采集器。哎呀，非常难受呀！他下一个采集器，这个矿工的位置就非常的讲究了，一定要挖他一个你们想不到的位置，他也想不到的位置。哎呀，从右边出，那肯定被抓了，没有被抓，他不抓我。有奶豆子的，有可能会用奶豆子来打我。我滚一下采集器，顺便预判一下。收好，电塔向右边一点啊，因为这个电塔跟那个其他的建筑不一样，这个枪它点不到。他这个电豆子下的非常的不讲究，每次都被我速递一起踩死。哎呀，这个精锐倒是挺讲究的。他没有滚木，所以说这波黑王子冲锋他是挡不住的。
哟吼！这种火箭可太舒服了。别激活我啊！哎呀哎呀，你就不怕我是个连弩吗？还让我电一下，我激活也不怕。咱们主要输出靠火箭。能不能让他摩擦一下？摩擦不了了。大骷髅可能是个地震猪。下去，被射了一箭，好疼！关键现在还不知道他到底是个什么法术。每次清理大骷髅的时候，我刚好玩狂狂，真虚浮。不用急着开砸他，因为他火，他家居地震是打不出什么伤害的。我一个火箭就顶他三个地震。完了，有点危险。又可以封牌了啊！大家赶紧出动。
哟，这是个不下牌，我不想下电豆子被他激活，上一把被激活，矿工被限制住了。又被下黑王子，这个黑王子为什么要下黑王子？因为他现在没有果，他只能用矿工房，用矿工房我电塔下后面他就解不了电塔了，所以这个黑王子下出去是非常重要的，能逼出他一张破我电塔的牌。哎呀，我想一起火箭砸掉的。但这个飞机停了一下，让我非常难过。这波防的也太好了，哎呀，这个电塔在搞什么，一直挨打。斩杀肯定是不够的，我们只能苟住，苟住，然后最后靠血量赢他，不能老去进攻他。哦，原来电豆子。